今天我们要来聊聊一个颠覆传统的健康观念。很多人相信年纪越大，健康检查就该越频繁，毕竟为你好，多做个检查吧。听起来是关心长辈的话，然而70岁之后，这句好意的叮嘱却可能正在害了我们。怎么回事呢？难道多检查反而有坏处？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深入探讨，为什么70岁以上的长者有些检查非但无益，还可能带来风险，以及资深老年科医师如何建议停止5种常见检查，同时确实做好5项关键健康管理，才能真正延年益寿。首先来想象一个场景，一位70多岁的老爷爷，每年定期做全身健康检查，家人总叮嘱他，您年纪大了，多做检查比较安心，我们也是为您好。爷爷也习以为常，每次检查都战战兢兢地等结果，生怕发现什么问题。有一次，他在体检中照了一张肺部 X 光，结果报告说右肺有一个小阴影。医生为了宁可错杀100，不可放过一个，立刻安排了进一步的电脑断层扫描，接着又怀疑是早期肺癌。于是爷爷经历了气管镜检查和肺部活检，折腾了好几周，结果发现那个阴影只是良性的纤维组织，根本不需要治疗。但这期间爷爷日夜忧心，几乎吃不下饭，睡不着觉，体重也掉了好几公斤。最后虽然证实没有肺癌，可他整个人反而虚弱许多，精神也大不如前。本来好好的一段清闲晚年，却因为一次过度检查被搅得天翻地覆。类似的故事在现实中并不少见。随着医疗科技发达，我们确实有越来越多方式挖地3尺，找出身体里潜在的毛病。然而在老年医学领域，医生们发现某些检查对70、80岁高龄长者而言弊大于利。年轻人定期筛检也许能早期发现疾病，但到了高龄，这些检查带来的并发症、过度诊断和健康焦虑，有时反而超过了发现疾病的好处。一句为你好，多做个检查吧，出发点是好的，可结果可能让老人家陷入不必要的医疗漩涡，甚至缩短寿命。资深老年医学专科医师吴医师有超过25年临床经验指出，一些传统的健康检查信条需要重新审视。其中流传最广的观念之一就是宁可错杀100，不可漏掉一个。意思是宁愿多检查出100个假阳性，也不要漏掉一个真疾病。年轻人也许扛得住错杀100带来的额外检查和治疗，但对70几岁的长者来说，这种广撒网式检查非常危险，因为错杀的那100个人可能要白白承受手术、活检、放射线甚至心理阴影的伤害。而年纪大的身体恢复能力又差，每一项不必要的医疗处置都可能带来致命的风险。我们不妨回顾一下几十年前，那时医学界鼓励所有人每年做全身健检，仿佛检查越多越好。但近20年来，国际上兴起聪明筛检与避免过度医疗的浪潮。研究显示，对于高龄者，有些筛检没有降低死亡率，反而带来一堆并发症和假警报。例如在2012年，美国就修改了攝護腺癌、前列腺癌筛检建议，因为发现对70岁以上男性常规验 PSA 可能弊大于利。这些新观念让我们开始反思，过了某个年龄门槛，哪些检查应当适可而止。接下来我们具体看看5种在70岁后利弊关系逆转的健康检查，了解为什么医师们建议高龄长者停止或避免这些检查，以及其中的原因。1、大肠镜检查、结肠镜筛检。大肠癌筛检对50多岁的人而言很重要，但75岁以后还要不要定期做大肠镜呢？多数情况下，答案是否定的。原因有几点。首先，大肠镜属于侵入性检查，需要插入内视镜深入肠道，高龄者肠壁脆弱，更容易发生肠穿孔或出血等并发症。此外，做大肠镜常需全身或半身麻醉，高龄者对麻醉耐受性差，有引发血压骤降、心律不整甚至中风的风险。如果是为了诊断症状，那另当别论，但例行筛检就未必划算了。再者，假如一位长者70好几之前多次筛检都没有问题，表示他罹患大肠癌的几率本来就不高，即使此时发现1-2颗小息肉，大多也生长缓慢，
可能在他有生之年根本不会恶化。相反，一旦做了检查发现异常，医生基于流程可能还会建议切除或活检，平添风险和折腾。因此，许多国际指引都建议超过75岁可考虑停止常规大肠癌筛检，尤其是身体状况不佳或预期寿命有限的长者。当然，如果长者本身肠胃有症状或过去有腺瘤病史，那么是否检查应由医师评估，但不应盲目每个人年纪大了都继续做。我们可以把肠道比作一条用了多年的老水管，轻易去折腾疏通，可能造成破裂漏水，得不偿失。2. 乳房摄影、乳房 X 光筛检。乳房摄影也就是乳癌 X 光筛检，是50岁以上妇女的重要预防措施之一，但对70岁以上甚至80岁老太太来说，是否要年年夹着胸部去照 X 光，许多医师现在持保留态度。原因之一是乳癌往往是缓慢发展的疾病，年纪越大，乳房肿瘤生长通常越慢。有研究指出，对75岁以上女性，例行乳房摄影未能显著降低乳癌死亡率，反而检出不少所谓原位癌或极早期乳癌。这类病灶很多，进展极其缓慢，甚至患者一辈子可能不一定会因它发病，却因为筛检被发现后接受了手术、放疗等治疗。想象一位80岁的老奶奶，本来乳房里长了一颗极小的肿瘤，如果不检查，她也许一辈子无症无痛安然离世。但检查发现后，整个家庭如临大敌，老人家被推上手术台，切除了乳房，经历恢复期的痛苦和风险，身体元气大伤。这样的治疗究竟是不是在救命？恐怕打个问号。此外，乳房摄影对高龄女性而言还有假阳性的问题。年纪大，乳腺组织纤维化或退化 X 光片上常有可疑阴影，结果进一步检查发现是虚惊一场，但老太太可能已经为此提心吊胆数周甚至数月。值得注意的是，英美多项指引一般建议超过75岁可停止常规乳房 X 光筛检，除非有高风险因素。医师们强调，与其让高龄女性每年忍受夹胸的不适和心理压力，不如把资源投入在日常自我触诊。如果老人家愿意且有能力，或注意有无肿块、皮肤变化等症状上，一有异常再就医检查。毕竟过了某个年纪，身体的舒适和心情的平静比起积极找出一个也许无害的小东西更为可贵。3. 攝護腺癌筛检 PSA 检测。很多上了年纪的男性朋友对 PSA 这个缩写不陌生。PSA 攝護腺特定抗原验血是筛检前列腺癌的主要方法。然而，医界近年对高龄男性验 PSA 的态度出现了逆转，特别是70岁以上的男性，常规每年抽血验 PSA 被认为弊多于利。为什么呢？首先，攝護腺癌往往是进展很慢的癌症。医学统计显示，80多岁男性中有相当高比例在前列腺内发现癌细胞。某些解剖报告甚至指出，80岁以上男性有70%左右前列腺都有肿瘤痕迹。但大部分在生前从未察觉，也不是致死原因。换言之，攝護腺癌对高龄男性来说，很多时候是一种带着走，而非被他带走的疾病。其次， PSA 检测有很高的假阳性和过度诊断率，随着年龄增长，攝護腺会良性肥大，这也会让 PSA 升高。结果，许多老人家 PSA 指数一超标就被怀疑癌症，接下来可能就要做直肠指检、超音波甚至攝護腺切片。攝護腺切片可不轻松，要在麻醉下从肛门取多针组织，可能造成出血、感染，对一个70-80岁老人是很大的折腾。如果真检出癌细胞，面对的治疗选项有手术或放疗，但这些治疗副作用严重，像手术可能导致尿失禁或性功能障碍，放疗可能引起慢性膀胱或直肠问题。很多长者经不起这些损伤，生活品质急剧下降，更何况他也许熬过治疗，最终寿命并没有比不治更长很多。正因如此，许多国家已不建议70岁以上男性常规 PSA 筛检，55岁以下年轻男性也不建议筛，只有介于55到69岁，有预期寿命超过10年的男性可以考虑在医师评估后筛检。对70多岁的爷爷们来说，与其每年盯着 PSA 数值起伏紧张，不如留意泌尿系统的症状，
例如排尿困难、血尿、骨盆疼痛等，出现这些再积极就医处理，没有症状时就放过自己，不必被一个指数牵着鼻子走。4. 无症状心脏负荷测试、压力心电图等心血管筛检。很多长者害怕突然来一场心脏病发作，于是明明没有胸痛或呼吸不顺，也想着先去做个心脏检查保平安。常见的做法是安排运动心电图、跑步机心脏负荷测试或心脏超音波，有的甚至做心脏电脑断层来看血管有没有堵塞。但对没有症状的70岁以上长者，这类主动初级式的心脏检查其实并不建议。原因在于这个年龄层的人几乎都有不同程度的动脉硬化，如果硬要找，10之8九都能找到心脏血管的斑块或狭窄。然而问题是，发现不等于需要治疗。很多老人的冠状动脉轻中度狭窄可以多年稳定存在，不一定会发展成心肌梗塞。可是一旦检查发现了，好像不治不行，医生可能会建议做心导管检查，侵入性更高，有中风和血管损伤风险，甚至装支架或搭桥手术。对一个80岁左右的人，这些侵入性治疗本身就可能危及生命或引发并发症，而且未必真的延长很多寿命。反过来说，如果原本没有症状，说明心脏供血还能满足日常需要，也许控制好血压、血脂，吃点药物就可以平安无事。过度检查反而打破了平衡。有个比喻是，人的心脏好比一台用了多年的老引擎，管路里难免有些水垢锈斑，但只要引擎运转正常，不一定要把它拆开来清理，贸然拆了，反而可能装不回去漏油。临床统计也发现，对无症状长者做运动，心电图常常出现假阳性，因为老人家跑步测试时，可能因为膝关节痛跑不快，或基础心律不整干扰，导致心电图看起来异常，其实不是真有严重缺血，结果白白受到惊吓。所以专家们建议，没有心脏相关症状时，不要随便做高强度的心血管筛检，真正需要的是日常注意心绞痛警讯，如走路时出现胸闷，停下休息可缓解等，控制好血压、胆固醇和血糖，这才是预防心血管事件的关键。当然，如果已有心脏病病史，或平时活动时确有不适症状，那另当别论，应及时就医。但千万不要没事找事，硬是把自己往手术台上推。5. 过度频繁和严格的血糖检查与控糖。糖尿病患者都知道要监测血糖，但高龄糖尿病患在控糖目标上其实和年轻人有所不同。许多子女关心父母，恨不得天天搓手指头帮老人测血糖，希望血糖值控制和年轻人一样完美。然而，对于体弱或有多重疾病的高龄长者，过度频繁的血糖检查和过严的降糖目标反而危险。原因有2：其一，老人家的感觉器官不如年轻人敏锐，低血糖警觉症状常常不明显，一不小心血糖降得过低，人却没感觉，可能突然昏倒，甚至诱发严重心血管事件。许多研究发现，高龄糖尿病人因低血糖休克住院或死亡的风险远高于轻度高血糖带来的风险。因此，医师宁可让老人的糖化血色素 HbA1c 保持在略高于年轻人标准的范围，也不要一味追求严格达标。其二，频繁测血糖，日夜紧盯数值，会让长者心理负担过重。每天起床第一件事不是开心享受早餐，而是担心血糖机上的数字超标，饭后不敢午睡，因为怕血糖高要赶紧走动。长期下来，老人家的生活品质严重下降，压力和焦虑反而可能让身体状况更差。国际糖尿病协会等权威机构其实都有针对高龄的控糖建议，健康的高龄者糖化血色素目标可放宽至 7.5% 左右，对于有多种慢病或衰弱的长者可以放宽到 8% 甚至以上，而每天测血糖的频率则可依医嘱减少，并非测越勤就越好。重点是在医师指导下找到平衡，既避免血糖长期过高带来并发症，又不因为猛药过头发生低血糖。举个例子，一位80岁的阿公，原本血糖控制在饭前110毫克 DO， 饭后140毫克 DO， 非常漂亮，但他时常感到头晕无力，那其实是血糖过低的讯号。
这时反而应该放宽一点血糖目标，宁可饭后到180毫克 DL， 也要避免低血糖发生。因此，对高龄长者来说，不要被仪器上的数字绑架，适度的控糖策略才是长久之道。以上5项就是专家提醒在70岁后应停止或减少的5种检查或医疗介入。总结来说，就是不要过度医疗。这并非要长辈对健康问题置之不理，而是强调检查和治疗要有的放矢，量力而为。盲目追求全身每个器官都要检查到，反而可能折腾寿命。就像很多老人感叹的，检查出一堆毛病，其实都是查出来的。当然，该查的时候还是要查，只是不该查的时候就别折腾。我们要学会区分什么叫必要的检查，什么是为检查而检查。医生们希望高龄者把时间和精力更多投入到能真正提升健康的事情上，而非一次次躺上冰冷的检查台。那么问题来了，不做那些检查，难道就放任健康自生自灭吗？当然不是。正确的做法是把重心放在日常健康管理上。吴医师强调，70岁以后要做对5项事情，才能真正保命延寿。可以说，这5项才是长寿的黄金秘诀。比起过度体检有效100倍，我们以下逐一说明。第一项，均衡营养，适度补充蛋白质与热量。许多人误以为上了年纪就该吃的清淡如水，甚至有些长者过度节食或只吃清粥小菜。其实高龄人体内营养吸收效率下降，再加上味觉退化，食欲不振，很容易营养不良。一旦营养不良，肌肉流失，免疫力降低，反而更容易生病，寿命也缩短。所以饮食均衡对长者来说是头等大事，尤其要充足摄取优质蛋白质。蛋白质是维持肌肉和免疫系统的关键。老年人每日每公斤体重需要的蛋白质量比年轻人更多。优质蛋白来源包括瘦肉、鱼、蛋、奶以及黄豆、黑豆、豆腐等豆制品。如果长者是素食者，也务必从豆类、坚果中获取足够蛋白质。坊间有谣言说，老年人不要吃素，要多吃动物油脂和高胆固醇食物。这是错误且过度简化的说法。真正的重点是蛋白质，而不是要狂吃肥肉大油。动物性的油脂和高胆固醇食物对某些体弱的老人补充体力有帮助，但也要看个人体质，并非吃越多越好。一般来说，长者饮食应该清淡，但不至于没有营养。所谓清淡是少盐少糖少加工食品，但该有的热量和营养素一样不能少。可以适当增加优质脂肪的比例，比如鱼油、橄榄油、坚果中的不饱和脂肪，有助于热量摄取和心血管健康。总之，高龄饮食讲求不挨饿、不缺营养。如果老人家胃口小，可以少量多餐，或者把肉蛋奶做得软烂易嚼一些，增加进食的愉悦感。此外，还应注意补充纤维、维生素和水分，避免便秘和微量营养素缺乏。当营养跟上了，身体有了原料去修复细胞，增强免疫，整体健康自然就提高，对抗疾病的能力也会增强。简单一句话，吃得好，活得久，这在老年阶段尤其明显。第二项，规律适度的运动。常言道，生命在于运动，对70岁以上的长者来说更是如此。或许有人觉得上了年纪骨头都脆了，运动会不会伤身？事实正好相反，不运动才会让骨头更脆，肌肉更萎缩。保持规律运动是抵抗衰老的最佳方式之一。当然，这里说的运动不是叫爷爷奶奶去跑马拉松、举重，而是量身定做的适度活动。例如每天快走30分钟，一周游泳2次，或者在家里做简单的肌力训练，如扶着椅背做深蹲、踮脚尖等。这些看似轻量的运动，对长者却意义重大。首先，运动能维持肌肉量和肌力。随年龄增长，我们难免经历肌少症，肌肉量逐年降低，这会导致行动变慢、平衡变差，跌倒风险大增。而运动是目前最有效对抗肌少症的方法，哪怕只是每天在家原地站起做下几组，都在告诉身体，我要用这些肌肉，别让它们退化。其次，运动能强化心肺功能。很多老人家爬几阶楼梯就喘，因为心肺功能退化，但经过循序渐进的锻炼，
比如每天散步，渐渐加快速度。过几个月，你会惊喜地发现自己不那么喘了。心肺功能提升，意味着全身组织得到更好的氧气供应，大脑也更清醒，整体健康水平提高。再次，运动还有助于预防慢病。规律运动可以改善血压、血糖和血脂，降低心血管疾病和第二型糖尿病风险。对已有慢病的长者，运动是治疗的一部分。例如，糖尿病人运动能让细胞对胰岛素更敏感，有助血糖控制。高血压患者运动能促进血管舒张，降低血压。更妙的是，运动对大脑也有好处。研究显示，运动能促进脑内啡和神经生长因子分泌，可能延缓认知退化，降低失智症风险。甚至简单的散步都被证实可以提振情绪，减少忧郁倾向。对行动不便的长者，哪怕坐在椅子上做抬腿，转动关节也是好的开始。总之，在安全条件允许下，让身体每天动起来。有人把运动比喻成不花钱的长寿药，一句不夸张的俗话，人老腿不老，活到99。当我们的腿脚保持有力，通常预示着整体健康状况也不错。别忘了调整运动量要量力而行，循序渐进。一旦觉得不适应要休息，但贵在持之以恒。只要坚持，每一分的流汗都在为长寿储值。第三项，保持社交互动与大脑活跃。许多长辈退休后，子女各忙各的，朋友圈子也渐渐缩小，生活难免单调孤单。但现代医学证实，社交孤立对老年人的危害不亚于慢性病。一个缺乏社交互动的老人，罹患失智症和忧郁症的风险都大增，甚至死亡风险也提高。英国的一项研究甚至把社交孤立比作每天抽15根烟，那样有害。因此，多说话、多交流，绝非仅是排遣无聊而已，而是真正关乎长寿的秘方之一。不过，这里的说话指的是有意义的社交互动，而不是随便拉着人唠叨。什么算有意义的互动呢？比如和朋友聊聊彼此的近况，参加兴趣小组一起讨论，和孙子辈分享生活体验等等。重点在于交流能让长者感到被倾听、被理解，同时大脑需要组织语言、回忆往事、表达观点，这对维持认知功能是极好的锻炼。反之，如果只是独自喃喃自语或重复没人响应的碎念，并不能达到预防失智的效果。所以家人也要理解，多花点时间陪长辈聊天，即便话题只是电视剧、邻里琐事，也是一种心灵滋养。除了语言交流，情感交流更重要。经常给长辈一个拥抱、一句关心，都能让他们感到生活的温度。有条件的话，鼓励长者走出家门参加社区活动、老年大学、宗教或公益团体。在这些环境中，他们能结交同龄朋友，找到存在感和价值感。事实上，很多精神矍铄的九旬老人都有一个共同点，他们依然对周遭世界保持兴趣，乐于和他人互动。另一方面，大脑的持续学习也不可或缺。活到老学到老这句话有科学依据的。学习新事物能刺激大脑神经回路，增加认知储备。对长者来说，不一定要学高深的知识，学任何新东西都好，学做一道新菜，学几句外语，跟孙子炫耀，甚至学用智能手机上网，与远方的亲友视频聊天，这些都能让大脑保持灵活。有人戏称我们这代老人和父母那代很不一样，我们要当的是微信 LINE 上的潮老人，而不是与世隔绝的隐士。当长辈融入社交网络，享受人际交往的乐趣，他们整个人的精气神都会好起来。最后提醒，不爱说话本身并不直接导致失智，只是喜欢社交的人往往大脑更活跃，所以鼓励长辈多出门走动，多动嘴也动脑，这是预防认知退化的天然良方。毕竟人是社会动物，温暖的人际关系就是长寿的养分。第四项，妥善管理慢性病和定期随访。高龄人士往往不止一种慢性疾病在身，常见有高血压、糖尿病、高血脂，所谓三高，还可能有心脏病、关节退化、慢性阻塞性肺病等等。与其把精力放在没完没了的体检，不如踏踏实实管理好已经确诊的慢病。这包括按时服药、定期回诊检查指标、遵从医嘱调整生活方式等等。举例来说，
高血压是脑中风和心脏病的大敌，哪个年龄都一样，控制好血压，无疑可以大幅降低中风心衰风险。70岁以上的高血压患者，一般建议将收缩压控制在约140毫米汞柱左右即可，过度严格压到120以下，反而可能造成脑部供血不足。因此，长者应和医生一起订定合适的血压目标，按时量血压和服药，千万不要嫌吃药麻烦就自行停药。同样地，糖尿病、高血脂等也需要规律随访。很多老人觉得，反正都这把年纪了，血糖高一点，胆固醇高一点没关系。这种想法其实不可取，因为并发症不会因你的年龄大就绕过你。高血糖该伤肾还是会伤肾，高血脂该堵血管也会堵血管。如果放任不管，到时肾衰竭要洗肾，心肌梗塞要装支架，那对80-90岁的人来说都是极其危险的治疗。所以一旦确诊慢性病，该治疗的还是要治疗，但治疗目标要因人而异。比如前面提到控糖目标可放宽一些等等，简言之就是积极而不激进。除了控制指标，慢病管理还包括预防并发症的措施，比如糖尿病人每年查一次眼底，肾功能及早发现并发症苗头，骨质疏松患者定期补充钙质和维生素 D， 必要时服用骨松药物预防骨折，退化性关节炎患者进行复健训练，控制体重减轻关节负担等等。这些按部就班的医疗安排虽然听起来不轰轰烈烈，却能有效维持长者的生活品质和寿命。可以把它比作给一棵老树定期修剪枯枝、施肥浇水，而不是突然砍大枝或拔根检查土壤。别忘了和可信任的家庭医生保持联系，定期做一些针对性的健康评估，比起自己盲目安排一堆体检要明智得多。老年医学强调整体照护，医师会根据长者的整体状况，决定哪些检查值得做，哪些药该调整，哪些问题要预防，这样有计划地管理健康，才能防患于未然，而不至于头痛医头，脚痛医脚地，疲于奔命。第5项，注重预防医学与安全环境，预防胜于治疗。这道理人人懂，但对老年人来说，预防的重点可能和年轻时不太一样。70岁以上长者需要特别预防的是那些容易突然要人命或严重打击生活能力的事件，包括感染、跌倒、骨折、中风等。因此，在防患未然方面，我们要做的有接种疫苗、预防跌倒、定期体势能评估等等。首先谈疫苗，很多长辈觉得小孩才打疫苗，自己年纪大了无所谓。其实恰恰相反，老人的免疫系统明显变弱，一场流感或肺炎都可能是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国际和台湾地区都建议65岁以上长者定期施打流感疫苗，每年1剂，因为流感对高龄者的致死率远高于一般成年人。同样，肺炎链球菌疫苗也建议接种，这可以大大降低长者因肺炎住院甚至死亡的几率。此外，带状疱疹疫苗、破伤风疫苗等也可考虑在医师建议下施打。以带状疱疹为例，老年人如果不幸罹患，不仅疼痛难忍，有时后遗神经痛会伴随多年，严重影响生活品质。而接种新型带状疱疹疫苗可以预防超过90%的病例，何乐不为呢？所以该打的预防针千万别舍不得或嫌麻烦，这是看不见的保命检查，在体内筑起保护墙。再谈预防跌倒，70-80岁的人最怕什么？很多人回答最怕摔跤，确实如此。对高龄者而言，一次意外跌倒造成的髋骨骨折可能引发卧床、肺炎、血栓等一连串问题，死亡率很高。所以居家环境安全要重视，检查一下家中是否有容易绊倒的地毯、杂物，要不要装个夜间感应小夜灯，浴室有无防滑垫和扶手，长者用的椅子、沙发高度是否方便起身等等。这些环境的细节就是长者的隐形体检表，我们要及早排除风险因子。也可以请职能治疗师或护理人员做个居家安全评估，提出改善建议，让家变成适合长者居住的安全堡垒。此外，定期检查视力、听力也属预防范畴。如果老人家因白内障视力模糊或听力下降没配助听器，他更容易走路不稳，
或听不见汽车喇叭而发生意外，所以该换白内障人工晶体就换，该配助听器就配，千万别逞强说年纪大了眼花耳背正常不用治。这些辅助措施不仅让生活便利，更是在预防可能的危险。最后，还有一项往往被忽略的预防心理健康。老年人的忧郁症自杀率其实不低，我们要预防长者陷入孤寂绝望，就要经常关心他们的情绪变化，必要时寻求心理协助。心情开朗的人免疫机能也较佳，抗病能力强，这对寿命的影响是实实在在的。总而言之，预防医学在老年阶段涵盖方方面面，小到一双防滑鞋，大到一支疫苗针，都是在为长者守护健康，防止灾难发生。平安地不生大病，本身就是延年益寿的秘诀。聊到这里，我们可以明显感受到一个观念转变，70岁以上追求长寿健康，不是靠找出所有潜在疾病来实现，而是靠避免不必要的内耗，积极强化身体素质来实现。换句话说，与其把老人家推进医院的检查仪器，不如让他走进公园的太极拳队伍；与其给他做一堆影像扫描，不如给他一顿营养丰富的美味饭菜。在高龄阶段，医疗的角色应该更多从治病转向治未病，帮助长者维持功能和生活品质，而不是为了找病而折腾不休。医生们也逐渐明白，一味增加寿命的长度不够，还要确保寿命的宽度和深度，也就是生活的质量和生命的意义。也许有人会问，如果减少检查，那万一有什么严重疾病没发现怎么办？这确实是一个让人忐忑的点，但要知道，医学从来不是万无一失，定期体检也不保证就不会生重病。很多案例是体检正常，半年后突然发病的。相反，有些疾病即使发现了，在高龄阶段也未必适合激进治疗。与其把生活过成永无止境的寻病之旅，不如专注于每日的健康习惯，提升身体的底子。当然，我们并非主张完全不看医生，不做任何检查。如果身体出现了新的不适症状，该检查的一样不能省。例如突然消瘦、明显食欲不振、莫名疼痛、便血、咳血等等，这些都是应该立即就医检查的警讯。还有已经罹患的疾病，该追踪还是要追踪，千万不要因为看到今天的主题就觉得医生说70岁后别检查了，然后干脆连药也不吃，门诊也不回了。该医的病要医，该查的症状要查。我们反对的只是过度检查和治疗，毕竟生命的意义不在于把医院当第二个家，而在于享受余生中的点点滴滴。让我们回到那句开头的话，为你好，多做个检查吧。现在看来，我们需要更智慧的去理解这句关怀。真正为你好，有时候恰恰是少做一点不必要的检查，多做一些让身体强壮、让心情愉快的事情。当我们年过70，我们追求的或许不仅仅是多活几年，而是要活得健康、自主、有尊严。停止错误的检查，是为了停止无谓的耗损，而做对该做的事，才能为生命增添光彩。试想一下，未来有一天，我们都步入耄耋之年，我们希望自己成为哪种长者？是整天奔波在医院，满腹焦虑的体检，成绩优等生，还是吃得香、睡得好、活动自如、笑口常开的快乐老人？答案不言自明。医学的进步最终是为了让人们更好的生活，而不是活在检查报告和药单堆积的阴影下。希望今天的讨论能给您带来新的启发。70岁后的人生完全可以是新的高峰，只要我们用正确的方式去呵护身体和心灵。请记住这5个该停的检查和5个该做的要点，并和您的父母、长辈们分享，让我们的银发族们远离过度医疗的陷阱，开创属于自己的健康新生活。毕竟，生命的品质比长度更重要，而好的品质往往也会反过来延长生命的长度。祝所有长者都能安享健康长寿的黄金岁月，真正做到晚年无忧，颐养天年。